来，世界就是你的。2019年第5届 WBSC U12世界杯少棒锦标赛，对7月26开始，公司台语台现场播送。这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19 AM 新闻，我是田家豪。新闻一开始，做伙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今日南部到西北雨，无到半点钟也传出阴水在前。香港反送中惊予中国政府来对付，示威者也走到台湾找找政治撇步。提供人来找透露的人力资源有20万名的会员资料泄露出去。继续来关心香港反送中的情形，这个抗议是一直无停止。不过有听到有10位参与示威者的香港人来到台湾，要找找政治撇步。总统蔡英文也表示讲，根据着人道精神，会找适当的方式来处理。不过有学者也建议讲，要对港澳条例去做审定、暂停遣返的审查机制。香港反送中抗议已经继续1个月，即马战线已经有香港18个区域，进前佫传出讲香港特首林郑月娥有可能会宣布戒严的可能性，就惊讲香港政府想要来算总效，传出讲已经有10外参加示威的香港人已经到台湾，希望讲会当有政治保护。我相信我们有关专业都有掌握了哈。那对于这些来自香港的朋友啊，我们会基于人道啊做适当的处理。如果我们政府有收到相关的个案申请，我们都会在尊重人权保障及人道关怀的原则下，由相关机关参酌我方的相关法规，就个案的需求妥善处理。根据了解，目前10几个香港人伫台湾非政府组织团体安排之下暂时安置，未来敢有要登去香港，或者是去第3个国家，还佫无进一步的消息。有学者认为，英国台湾政府伫咧处理香港示威者来台湾找政治保护的方面是真消极，佮加上无法规通参考。南面法草案是当年拢倒伫咧立法院审议，一直无三读。而且港澳条例第18条虽然无法完，强调因为政治原因，秩序安全佮自由受到紧急危害，会当提供必要的帮助，毋过却无暂时遣返审查机制，或者是具体的条文。这是个案处理的方式，但是问题它没有机制，提供一个长期居留的机制，有没有审核的方式啊？不会每个国家都有它的方式去审核，为什么都要逃避呢？这个鸵鸟的心态。当然，香港已经不安全了，所以才跑来台湾的。我觉得如果台湾真的没有办法做这个部分的话，或者说就是个案刑事申请如果真的就是再不行的话，他们可能会去考虑第3、第2。在台香港学生表示，目前台湾居留观光签证上长是1个月，若是学生签证大学有3年，时间若过，若是够学籍，会当搁签1年，10年来换证。若是政治保护伫无法完的状况之下，可能敢若会当用个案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香港政府
讲到中国、香港、澳门人士来台湾要找找政治庇护，敢若会当用个案来处理，也是第三国来接手。主要原因是台湾无法律来做根据，像2005年的《难民法》草案，到今也是卡伫国会，议院法也无暂停遣返审查机制甲具体条文。想要来到台湾惹风庇护的人，敢若会当延长签证而已。香港政府硬送送中条例修法引起大规模抗议，要叫中国关押8个月。香港东路湾册店前店长林英基，原来讲法条若过，可能会去用引渡去中国。4月25坐飞机来台湾，计划伫台湾找工课定居，毋过敢若观光签证的伊居留时间敢若30天。5月中的时阵，第2届来签签证时间2个月，进程陆委会阁同意伊签第3届，期限是到今年的10月25。毋过到时阵时间若到，可能就要面对出境的问题。我不太担心这个问题。现在办理的速度还没完成的话，要先离开台湾，可能去南韩啊、日本，再回来台湾再申请那个居留。林彦基强调讲，签证时间若到，甘愿出国，嘛不爱回去香港。针对长期留伫咧台湾，伊真有信心。毋过根据即摆法规，目前林英基敢若会当透过投资移民，毋过金额爱到600万。若是工课移民，是爱做专门性或者是技术性的工课，而且规定每个月薪水互定47971块。毋过台湾出版产业平均薪水敢若35617块，可能无法度达到标准。佮加上咱台湾无难民法，想要来台湾找找政治保护，这件代志可能是真困难。其实如果没有难民法，或者是说修改入出国及移民法相关的法制的话，就会造成一个结果，就是难民他有担心说不会被延的问题。那对主管机关而言，他也觉得说他必须要每次去审查，他也觉得风险性蛮高的。有个案，我们在个案再来解决，这样的话，其实基本上来讲都有点缓不济急。学者评估，难民法修订就算是立法院后一个会期，可能嘛真好通过。佮加上因为两岸敏感的政治问题，目前陆委会敢若会当用个案的方法来处理，看状况来签因的居留时间，或者是透过外交部来斗3工，甲个案转去第三国家，或真正有难民保护机制的国家会当进行实际政治保护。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台北市长郭文德有影搞火气，昨骂苏贞昌未见效，今仔日佫讲台湾敢若剩草包加蔡包会当选尔，也扣杀着哪力的候选人。另外也批评中央卡条中研院，佫加升级园区连外道路8亿以上。今天台湾走到这个地步，只有草包跟菜包可以选择，才是真糟糕的。台北市长郭文德后写出文函函国族，即间为着中建院国家新基园区连外道路案，国发会爱台北市政府用通调分拨款支付8亿预算，等于是伫上诉清案了后，台北市政府各互人卡预算，郭文德忍袂掉了。把它变成市区道路，台北市政府完全 take over， 就承担起来。我讲哦。他去申请完再从你给我的补助反扣，那算你卡我就自己做就好了，我也不想不开心了，在累积我的怨恨而已。回答专开美纳利尔，郭文德进前嘛苏贞昌未见效，结果换来另处理。2020白流要合作，敢若愈来愈无希望啊！顶倒是前总统陈水扁进前讲，民进党为着要救2020，挽救蔡总统民调，有可能阁互人掠倒一关。郭文德是认为，民进党处理弊案上好的时机已经过了。要关早就关了，不会了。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嘛，你不解决问题，问题会解决你。这个。报道讲，处理本案最佳时间是2016年的，那时候没有处理现在真的实在是不知道怎么办。陈水扁19暗出席签字会，无达台中感觉的红线，无公开受访问。民进党除了面临拿被夹攻，独派色彩明显的许多都联名，不管蔡英文激进的表现，宣布20要成立政党，拼明年总统和立委席处，和民进党新韩分裂的危机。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国民党的消息，高雄市长韩国瑜拄通过国民党的初选，要来代表因选总统。也即个高雄市政府的小内阁也确定要来调整。韩国瑜讲是一定爱做，也否认甲选举有关系。不过初选到单，韩国瑜也未甲郭台铭来见面，有人认为讲郭台铭要脱党参选这简单，是更加风声榜样。
小电视和地方政府应续发展理事会世界不动产联盟会员见面，高雄市长韩国瑜行政真晚定调市政都是总统选举政见的伊，要调整市府的小内阁。这个调整完全是就高雄市政的治理，以及这个团队大家彼此的默契跟功能的发挥来着眼，跟选举一点关系都没有。陈雄文也要来吗？现在人，某些人我先不把他的名字讲出来，大家很快就可以看。听讲移动相关层级到副市长，前道动部长陈雄文被点名接副市长，前新北市市长朱立伦录影片感谢南部媒体伫初选的协助的时，嘛爱大家支持副市长李树川，互人怀疑李树川就是韩国瑜的接班人。不过李树川讲无将前的规划，陈雄文是讲尊重外界的讲法。除了市政之外，国民党内面怎整合消除初选纷争？前锋海党署长郭台铭初选选输了后，就直接去日本，只是伊18伫面册阁破文章。指出日本对幼稚的福利政策，还没初选时阵提出的想法真相像，嘛和支持者反倒讲郭台铭会脱党参选。针对这点，和郭台铭认识的前总统马英九讲愿意到3港协调。郭董事长的部分会不会跟他联系？现在还没有，他人在国外嘛。那会帮他跟韩国瑜做管道吗？我只要能帮得上忙的，全力以赴。马英九讲郭台铭人搁伫咧国外，也袂联络伊，嘛希望伊莫脱党参选，只要党需要，伊一定会全力到3港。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伫圣露西亚发表演说，讲台湾甲友邦的这个关系是甲别人无共款，袂有债务陷阱的问题。这是毋是伫咧暗中批评中国咧？蔡英文也讲唔通家己想家己对。为着要欢迎蔡总统来拜访，圣露西亚家己队用真济的脚步，伫咧大日头下行去到国会广场头前。落大雨嘛，共款无受影响。就伫咧蔡总统要去圣露西亚国会演说进前，当地的天气连绵落大雨，连绵出大日头，佮发生一位女礼宾，敢若是因为体力挡袂牢，怎昏倒，被吵离开现场。圣露西亚国会有特别迎接中华民国头一位女总统蔡英文的来访，会使看到这一堆内面有真济女性家己伫内面。随后蔡总统嘛要伫圣露西亚国会发表演说。This model of cooperation ensures that both our peoples can participate and reap the benefits. There will be no issue of debt traps, unlike some other cooperation models. We believe in mutually beneficial projects rooted in strong communication and collaboration. 蔡总统演说讲到债务限制被解脱，有暗中批评中国的意思。我们应该怎么讲呢？因为常常有人会有这句话叫做"不要对号入座"。我们的外交的方式其实都是比较贴近人民实际需求的。蔡总统强调，和友邦感觉台湾是好朋友，都那亲像圣露西亚参议院议长麦金泰所讲的，圣露西亚人看到东方的面图啊，会直接讲是台湾人，袂讲是中国人，也是日本人。另外，伫圣露西亚国会自本要升中华民国的国旗，所发生国旗卡掉的转流落来意外。我们的了解是，他们的设备有一些故障，不过很快的，他们也是很诚意的，也很快速的来克服了这个问题。那是国会演说，蔡总统嘛见证2项台湾和圣露西亚的合作计划，包括协助提升圣露西亚网络普及率，以及赞助也未完工、阁无继续起的人力资源发展中心。伫咧拼外交的蔡总统对国内几大份民调显示，只敢若淡薄仔赢高雄市长韩国瑜，伊在厝强调讲会将总统的工作做好。在未来，我相信我还是持续的、很努力的工作，那把一个总统应该要做的事情做好。近期新疆外交做好，蔡总统就要结束加勒比海友邦的访问行程，要去美国的丹佛过境2暗，是毋是和美国的政要见面，外界拢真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红色媒体风声。英国金融时报根据着王中记者的讲法，讲到这个中天甲中时拢受到中国的指挥，挑工甲某一个政治人物旁。今仔日中国时报社长也出面控告这个写稿记者，以及转这篇报道的中央社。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也表示讲，因要告上是因的权利，不过上界烦恼的是，连中央社也要来告，其他媒体就惊甲塌起来。
国时报社长王峰伫台北地检署外口持人控告金融时报记者，因为金融时报17引用中天和中时记者的讲法，讲这两间王中媒体编采受到中国国台办的指挥，破特定的政治人物。王中下晡嘛伫国民党立委陪同之下进行记者会，发表严正的声明，污指本集团中国时报及中天电视的编辑部主管听从大陆国台办的指令制作新闻，这个明显为恶意污蔑的片面不实指控，可以说是中华民国新闻史上最黑暗的一段日子。王峰批评转载新闻的中央社制作假新闻，嘛做伙提告。中央社是伫官方媒体顶面做声明，强调是秉持新闻专业，翻译介绍这篇报道，愿意接受大众检验。自2012年反媒体垄断运动就和王中未对同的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认为，提告金融时报是王中的司法权利，但是就连引述的媒体拢被告，恐惊引起连锁效应。有问题，没有记者受访 ，Financial Times 胡说八道、乱写，要去提告，那是他诉讼上面的权益，我尊重。但是连去转载 Financial Times， 一般的民众、一般的网友都威胁要提告，去引发这个寒蝉效应，我就没有办法容忍。黄国昌嘛表示尊重王中的政治立场，不过王中自2012年开始，陆陆续续出现记者离职的风波，显示编辑采访环境留袂掉部分的媒体人。接落来会持续推动广电3法、环境外伫对势力并吞渗透法等等修正案。NCC 办事嘛表示，若是有查到王中接受中国指挥的明确事情，会依法处理。记者综合报道。人讲西北雨落袂过参花，不过今仔日下晡的西北部呢，拢是一直咧落雨。在南部地区，这个下晡落这个西北雨，落不到半点钟，伫咧高雄、台南就发生淹水的情形，尤其是在高雄、南高雄的小港、对市中心。还有东平、凤山、仁武，拢有一个淹水，也是水淹入去的情形。市长韩国瑜也伫暗头到灾害应变中心了解灾情。大路面顶的水是真错漏，人甲车拢唔敢通过。下晡3点外，一阵大水雨，高雄市大寮区的路变做一条河，而且落雨的区域对小港向北到市中心甲4公里啊。超过10个行政区传出淹水的消息，在高雄市政府特别有乌过水沟的鸟青新农路路段，水嘛清甲关节袂当过。这下落雨，差不多到半点钟哦，就开始淹啊。雨景哦，所以愈快，较早无遐快。中央气象局迄当阵特别用灾防短信通知民众注意淹水，不过真侪行政区1点钟的雨量超过60毫米，无到半点钟就淹起来。民众搁翕人空挂喷水的时阵，水是真惊人，嘛有路段出现黄土水流，搁加上拄好是下班的时间，路里四界拢会当看到有汽机车过路。车子停在那边，那我要去高一啊，因为地势比较高，那边没有淹水。有民众规气甲车囥伫咧无淹水的所在撩水用行的，不过三明区甲左营区部分的路段已经淹入去厝内底。高雄市长韩国瑜紧急取消下晡的行程，伫尾暗5点20分入去灾害应变中心。不过民众拄悬的所在翕相，像讲三明区保自高的水位已经满，造成附近拢淹水，市政府可能需要时间来处理。另外，屏东县甲台南嘛有真侪路段积水，不过即卖已经豆豆啊伫退啊。记者综合报道。提供人来找工课的1111人力银行发生了注册会员的资料泄露出去，拢总有20万人受害。这间人力银行也已经向调查局、刑事警察局来报案，也强调讲会对所有会员来负责任。点开网页，查到基本资料，各种的头路拢用伫顶悬找到。这是国内有名人力银行1111，目前却传出疑似20万笔找头路人资料伫国外骇客论坛被提出来卖。昨天晚上大概11点多把美国的论坛上面曝了光，我们就即刻的去报警了。我们的一个态度就是我们绝对负责到底。人力银行表示，告知被外泄事件是8年前将主网站委托外包制作时遭到攻击最轻地数，外泄范围是不是亲像外国网站所表示的20万笔，有关有待调查，会全力配合检调侦办。经过了解，这摆外泄资讯其实相当完整，骇客为证明告知的真实性，要提供12人的告知作为范本，并确记载身份证字、号、中文名字、电话等资料。
那他透过你这个朋友寄给你的信里面的这个附件的话，他如果暗藏后门的时候，当你一打开附件的时候，你的电脑就中毒，窃取这些重要的这个个资。而根据各自法规定，非公务机关保有个人资料档案者应采取适当的安全措施，防止个人资料被窃取、篡改、毁损、灭失或者是泄露。第29条规定，非公务机关违反本法规定，提出个人资料遭到不法收集、处理、利用或者是其他侵害当事人权利者，负损害赔偿责任。目前的规定的话，如果是不易或不容易去证明它的损害的话，那法院可以按照单笔的这个消费者来认定500到2万块的这个罚款。人力银行强调，公司本来就有为所有求职会员投保第三人责任险新发票2亿，会负责到底。事发后也甲治安专家、治安制度顾问合作，提升治安，加强个资的保护。记者综合报道。台中荣总家己分院爆发 A 型流行感冒群聚感染的情形，目前有8名病患甲10名医护人员当咧治疗。嘉义市卫生局顶礼拜六接到通报了后，就随去调查。如果在23进前无再增加，就会当停止观察。根据嘉义市卫生局的调查，荣总家己分院伫7月初8发生头一批流行感冒群聚感染。头先是5名病人加4位医护人员伫咧治疗，经过8天无断开，6伫17号先来结案。不过有1名实习人发现讲家己已经带着镜头，就转去另外一间病房来实习，说话互18个人，而且这18个人拢着。医方也已经对这病房的人先试预防的药啊，卫生局也会较积极检查。热天时啊，大家拢真爱去海边啊耍水。伫台中的大安海水浴场，最近有音乐界也真侪人去遐耍。不过，这个台中市政府公布这半年来监测的成果，今年1月到5月拢有这个大肠杆菌超标的问题。市政府也表示讲，会请相关的单位来继续注意污染的问题。囡仔伫沙坡顶悬真欢喜耍沙，有的是走去耍水，更未少人享受大泳的乐趣。台中大安海水浴场重新开放了后，吸不少人，不过也表示水质确实无够好，比较不适合游泳，对，然后这边只适合玩水、玩沙之类的，可能还是泡泡脚比较好吧，我想。为什么？如果说大肠杆菌的问题，万一不小心你下去游泳，一定会吃到水或什么，难免嘛。到北山溪出海口，水面铺着真侪粪扫，水质污染，和出海口大安海水浴场是先受到影响。水质检测今年顶半年到2个月出现大肠杆菌超过标准的情形。调查结果以今年度来讲，大概就是1月份跟5月份有大概稍微超出1000 CFU 的这个标准啦。那其他2、3、4月还有6月份，目前水质都是 OK 的啦。学者指出，污染会这么严重，是因为有未少饲伫河的垃圾水甲生活垃圾水排至附近水系，造成水质不好。生活用水、污水还有这个农业用水的这个排放为主啦，除非在中下游的地方有更积极的改善的方式，否则的话应该是没有明显的改变嘛。政府表示，大安海水浴场无适合全面开放，只建议伫规定的所在活动。卡斯落水也爱赶紧冲洗，也承认短时间内要改善水质真困难。就要提供游客中心边的耍水池，互民众安心耍水。未来也加强监测水质，会同相关单位对污染源进行管控。记者综合报道。中央银行灾害应变小组10月接到台南市政府的通报，讲这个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前草坡的时阵，未输发现是幼童，经过鉴定了后，确认是球形菌虫。这也是国内头一摆伫唔是番麦田内面发现到球形菌虫。防疫人员挂水暗按药剂，顺球场的草坡在喷药啊。因为台南市政府工务局17在整理草坡的时阵，发现可疑的幼虫。经过台南农改场处因为虫体确认是球形菌虫，这嘛是国内头一遍发生伫番麦园以外的确诊案例。因为现在来讲，这个球形菌虫对整个的人的影响是没有的，所以我们的球场啊，就是还是一样维持的，就是赶快把它可以整理到比赛的场地为原则哈。
确诊了后，台南市政府搁去现场调查球场4颗粒高风险作物的受害状况。敢若伫球场边发现一块大约3分的番麦园，但是无发现球形菌虫。毋过出现伫球场内底较无正常，加上世界小棒赛就要伫遮比赛，台南市长黄伟哲强调无影响。我们觉得其实这部分我们利用最高规格的方式来处理。农业局在最近的这个部分已经是非常绷紧神经在处理。那相对于农业局其他局处，我们也会协调必要的人力来去帮忙防治球形菌虫。为着避免球形菌虫伫草埔愈生愈多，台南市府未来加强球场的管理。台南市农改场人员嘛讲，这个地区输药了后会大过时，嘛为做管制区，若无搁发现虫，就随解除列管。记者综合报道。台北海关针对一批自马来西亚进口的抓箱仔来做检查，本地伊所通报的是热带鱼，拍开了后，发现讲是有活的龟加壳鱼，拢总有53只，其中有2只龟是保育类的，也将这犯法的人送上法办啊。海关人员真细致将2只强要济种的安哥洛卡鹿龟搬出来，伊是用号做地球面顶上巨的鹿龟，外观龟甲碰起来，色水是浅咖啡色，会当清楚看到每一块龟甲面顶有真明显的泥轮。关务署台北关只界查到安哥洛卡鹿龟是拄马来西亚用热带鱼名义报关入来的，想要甲保育动物偷偷啊入来。同仁一开业发现这孔雀鱼的包装内容好像有点异常，结果就通通开，15箱通通打开来，最后在一箱里面发现有这2只大只的安卡洛龟。关务署台北关昨下晡查验涉林的查甫人拄马来西亚报运进口的15箱热带鱼，开箱查验了后发现，所有1箱有底龟、壳鱼等等，若像保育类的野生活体动物总共53只，送去鉴定，证实是1级保育类安哥洛卡鹿龟2只，2级保育类棕血林背龟21只等等。台北关估计，若是到日去市面，市价超是500万。它也在动物园之后也会成为，比如说教育展示，或者是针对一般民众建立他们保育观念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素材。这已经毋是台北关第一届查到走私安哥洛卡鹿龟，这种龟是拄马达加斯加倒来的。强要济种动植物国际贸易公约列做1级保育动物，全世界敢若剩400多只左右。介绍是用长度来算，每1公分1000美金，是真济介意鹿龟的人心内想要饲的。按照野生动物法保育的40条里面，它违反了这些输入规定的话，可能有涉及到6个月以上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包括安哥洛卡鹿龟在内的珍贵保育类活体动物，会暂时交予台北市立动物园来照顾。台北关表示，涉林的查甫人会以违反野生动保法规定移送法办，会当罚6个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并科30万以上150万以下罚金。提醒民众毋通来做这种代志。记者综合报道。今麦咱来看国际新闻，中国华中地区落雨是落几日，造成中江出大水，水尾几来省也当来做水灾，有8万人是有路无处。另外，伫南亚甲哇喜马拉雅山脉地区更较严重，包括着巴基斯坦甲印度的北部，另外也有孟加拉甲尼泊尔都当来做水灾，以及着水崩山，上无要230人来亡生。大水城市真惊人，这是孟加拉北部的南布尔。大河水位暴涨，互会面顶悬的村民是袂顶袂当。外电引用当地媒体报道指出，有10多名伫外口工作农民被大水冲走而死亡。不少人因为无所在通去，只好伫饮水厝内底煮物件食。我着孟加拉的印度阿萨姆邦加治兰加国家公园的专家伫大水当中救起这只小山牛。不过阿萨姆甲附近的比哈2个邦却是灾情真惨，2地死亡人数有77人，离活落来人也无好过。रोड पर रौदा में माल रहता है, एक ठो पन्नी तक नहीं दिया है, पन्नी भी नहीं मिला है। नहीं, किसू के नहीं मिला है। 各往西行到尼泊尔东部的萨普塔里地区，目前雨势小可较停，不过大水甲土石流冲走了家园。尼泊尔内政部统计，这场水灾造成88位民众死亡。另外，巴基斯坦北部的克什米尔以及东北部大城拉合尔，因为水灾所造成死亡人数总共有46人。而中国的华中地区也因为号称半世纪以来上严重大雨，地处长江水位暴涨，
为面向是河南省的常德市区，请伫积水当中袂啉袂动。一台载满学生囡仔巴士也受困伫水中，必须靠着救援队员以接连方式将囡仔救出来。中国媒体报道指出，华中地区为18号以来雨量比往年同期暴增了51%，是1961年以来上惨重的纪录。除了河南，包括江西浙江等中江较下边的省份，甚至连南边的广西甲福建拢受到水灾影响。记者综合报道。有关日本甲南韩的贸易战，南韩拍算要用外交的手段来解决。不过，这个日本是要求讲要来局长级的来做协商，要交予国际仲裁。不过，针对这个情形，南韩是无来正面回应。除了这个韩国民众来抵制日本货以外，另外人也有放火烧家己来表达抗议。19半暝啊，伫首尔的日本驻韩国大使馆头前一片混乱，警消人员救防疏散，医护人员将自焚的78岁姓金的查甫人用救护车送病院急救，但是最后嘛是救袂回来。面对日本以国家安全的理由，严格管制部分有关高科技的半成品和关键材料销往韩国，韩国民间发起抵制日货和拒绝去日本旅游的行动。韩国政府部的分析指出，因为韩国伫咧基础科技的研发输日本伤多，包括制造发光二极体的原料，以及半导体产业关键的光刻家等等。日本伫咧全球的市占率达到80%到接近100%。对于韩国电子产业挖可卫星的平面电视和行动装置来讲，日本管制这的产品输出，完全去定着韩国产业上痛的所在。所以韩国伫咧化解这场纠纷有袂少的时间压力。伫企业团体建议之下，韩国偏向用外交手段来解决，但是嘛是愿意将问题交予国际仲裁。 일반적으로 두 국가가 중재 절차를 통해 분쟁을 해결하고자 하는 경우 결과적으로 일부 승소, 일부 패소하는 경우가 많아 근본적으로 문제를 해결하기 힘들고. 进前，日本外务大臣河野太郎召见韩国驻日本大使南关韶，双方心礼休兵。日本对韩国拒绝交付国际仲裁的态度真无欢喜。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韓国側の提案は全く受け入れられるものでない、国際法違反の状況を是正するものでないということは、以前に韓国側にお伝えをしております。 因为双方敢若拢无想要让步，韩国甚至讲传出打算要终止和日本分享有关北韩动向等等军事情报，这对两国的关系，甚至讲美国伫东北亚的战略布局有甚物款的影响，各拢需要观察。记者综合报道。 中美贸易战有上新的发展，美国财务部长马祖信加贸易的代表 Lighthizer 拜示，加中国有讲电话啊，有可能因未来会当面来做协商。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证实，财政部长梅努钦甲贸易代表莱特梅泽拜示，甲中国代表透过电话连线。梅努钦表示，接落来有可能更较进一步来面对面协商。前中国驻冰岛大使，而且嘛是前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院长的苏格，嘛正乐观的表示，7月底可能会出现正式的谈判管道。We are ready. We are glad that this process could be restarted. And what we hope is that there will eventually, when both countries reach an agreement, we hope that the existing tariffs need to be removed. 美国甲中国这两个全球前两大经济体，在去年7月份一路相达较紧，进行一系列关税战争。美国主张中国爱改变几60年以来无公平而且违法的贸易行为。 China does not want a civil war, and China also said in its white paper, we do not fear a trade war. And the third point is that please do not push her to the corner. Otherwise, we have to make a response. 另外，针对外界关心美国政府对华为的管制，梅努钦强调讲，这个议题会独立出来做处理，无伫贸易谈判内底。美国总统川普拜二的时阵放调，要对中国的进口产品开始进一步扣关税，投资人烦恼贸易战影响企业收益的状况，会互拜市的股市落正济。记者综合报道。
美国总统川普日前甲4位民主党查某议员骗上，引起了歧视族群的争议。伊的支持者也伫造势场合对伊的话讲，甲伊赶转去。这甲2012年竞选的时阵，话讲甲希拉蕊关起来同款。专家也分析讲，故意攻击族群甲性别的问题是川普选举的策略。Omar has a history of launching vicious anti-Semitic screeds. 17北卡州的支持者甲川普的攻击赞声，大声喊甲穆斯林女议员欧马尔送回故乡。川普停11秒，互全场激情大声喊。苏澳媒体质疑为怎样无要阻止，川普讲迄当阵现场真吵，伊真紧就继续演说，甲伊打断。I was not happy with it. I disagree with it. But again, I didn't say that they did, but I disagree with it. We have condemned his racist remarks. I believe he is fascist. 欧马尔是自由派少数族的女性国会议员苏金邦的一员，嘛是当中唯一毋是伫美国出世，是以难民的身份入籍的。川普捌讲，若是苏金邦无介意伊的移民和以色列政策，欢迎离开，等于家己的组织，迄一寡破国故、充满犯罪国家。专家分析，这一寡过头激进的言论，嘛是选战的策略之一，大量吹出基本盘。So his chance of being reelected is to get a super turnout from his base, white conservatives, particularly non-college educated white conservatives, and by keeping them angry as can be. So if he wins re-election, we can bet that this will be a continued playbook. And so the question is, how long will that playbook work as millennials and Gen Z voters enter their political maturity and begin to vote against Republicans? Because those segments have deep dislike for the Republican Party. 要演出新南北航旗的一个美国演员武警乔治，一向对同志顶敏感议题真敢讲。伊讲顶一届总统大选，民粹主义者大声喊将 Hillary 关起来，这个变成要将少数族的女议员送回去祖国。这和伊伫少年的时代受到将小日本关起来的言论侮辱，其实思想搁伫咧回响赞声，互人起价不赔。记者综合报道。台湾驻美国的代表高锡泰加宗教自由无人数大赛，受邀请出席美国国务院举行的第2届促进宗教自由部长级会议。高锡泰也讲到，宗教自由伫台湾是民主的一部分，也是台湾会使甲世界分享的。不过，中国政府也要求美国唔通利用宗教议题来干涉中国内政。驻美国大使高锡泰和宗教自由无人数大使布辛大利翕相，做伙出席美国国务院促进宗教自由部长级会议。高锡泰伫会中发言指出，宗教自由是台湾和国际社会分享的重要资产。美国副总统潘斯伫会议致辞的时阵，也提起中国对宗教所进行的迫害。But whatever comes of our negotiations with Beijing, you can be assured the American people will stand in solidarity with the people of all faiths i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And we will pray for the day that they can live out their faith freely. Chinese government officials have even discouraged other countries from attending this very gathering. Is that consistent with the guarantee of freedom of religious belief that is found directly in the Chinese Constitution? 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指控中国，要求其他的国家莫参与会议。佮讲中国侵犯人权和宗教自由的行为是世纪污点，嘛宣布成立国际宗教自由联盟来因应国际宗教自由挑战。但是伫进前，美国总统 Trump 拄则和27位遭遇到宗教迫害的世界各国代表会面，其中就包括新疆的维吾尔族人和法轮功成员，引起中国不满。中国不存在所谓的宗教迫害情况，美方安排法轮功邪教分子和一些对中国的宗教政策进行抹黑的一些人员参加所谓的宗教会议，还安排他们参与了同美国领导人的会见，这是对中国内政的干涉，中方对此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中国态度大正硬，要求美国要正确看待中国的宗教政策，嘛停止利用宗教的问题来干预他国事务。记者综合报道。
中美贸易战对经济前景的负面效应豆豆浮出来啊！中央研究院发布了2019年经济情势总展望的修正，自去年年底2.45%收到2.01%，想要保调这个2%有影真正力。随着美中贸易冲突不断，全球的经济共步放慢，连带和国内的外销订单、出口含工业生产等等数字的表现拢受到影响。中央研究院发布2019年经济情势总展望的修正，对去年年底的2.45%大幅度下修0.44个百分点，来到2.01%。去年底开始的话，就是经济情况直转直下，在5月的时候，被川普的一个新的做法吹作了一池的春水，让全球的贸易跟投资笼罩着一个非常不确定的一个气氛。中研院表示，今年顶半年全球的贸易因为美中谈判限制僵局，怎持续萎缩，而且国际金融市场嘛因为外部环境的无确定性增加波动。对民间消费意愿来看，台湾第一季实质 GDP 年成长率敢若达到1.71%。成长幅度明显放慢，再加上全球各伫咧关税措施的影响之下，致使台湾的外部动能出现压力。中研院这个大港经济成长率和中经院、央行、大经院等等机构比起来，拢来得低，经济要保持并无乐观。外销订单7个月的这个负成长，那前5个月的这个平均这个总值呢是负的6.95%。各个产业呢它的这个订单都不是很好。不过中研院嘛讲，虽然全球的经济充满无确定性，但是受到美中贸易战的影响，真侪台商回流投资，再加上日韩贸易战有可能将订单对韩国转转啊台湾。整体来讲，外在环境的不安虽然有歹消息，但是嘛带来一寡好消息。记者综合报道。从中国牌的海空威士监视器会影响到国家的安全问题，高雄市议会也和时代力量的议员唔接压出来啊！其实早就伫咧用海空威士的监视器，议会也回应讲，得标的厂商是先方保全，海空威士敢若是合作的厂商，如果中央来禁止，会总换掉。议会大门入口处议长办公室外口，这2个监视器就是中国海康威视出产的物件。另外，这届高雄市议员服务处的监视器，只要有申请所安装的嘛是海康威视，但海康威视是中国操作着人民辨识系统天网的厂商。如今台中的台湾大道口发现有真，高雄嘛同款。现在中国的天眼系统已经遍布整个中国，然后包括说他们新疆的集中营也是用这个来监控他们的行为，还有所有人民的行为。硬是要用这种他们用来监控人民的系统来提供我们监视系统的话，不是自寻死路，是让我们的治安更能有一个大的破洞吗？时代力量有2个高雄的议员就质疑过，但是议会议员无要更改。不过议会回应，议员所质疑的海康威视监视器是得标厂商先锋保全固定合作的对象。这个标案主要是要协助议员伫咧因的服务处来装监视器。不过未来中央若袂当反咧做的话，得请对方来改善。议员辅助当然是因为公开招标的案子，我们大概都会照行政院规定即使议会里面或许有难免，因为这家公司的市占率那么高，1/3国内市场1/3几乎都是他们做的，所以说来讲当然如果说行政院有规定的话，我们议会也一样会照中央的规定来做处理。议会表示，保全公司要解释所装的监视器，拢只是记录的影像，无连线的功能，袂有治安的危险，嘛会请网络管理人员加强来管控。不过时代力量的议员无愿意相信，到目前为止也是无愿意装。记者王刘婷、陈显坤高雄报道。高雄市长韩国瑜的母囝李嘉芬伫婚林古客农舍奉公事违建，虽然进前是有拆一寡条，不过自建筑物大家也是议论纷纷。透早婚林县政府甲古客乡公所也到现场来鉴定，连经起的甲设计图是有争差。县长张立新也表示讲，违反的部分会要求爱拆除。古客乡公所人员甲婚林县政府建设处的人员原本预定10点要会勘的行程，却提早到8点来农舍会勘甲测量。经过超40分钟农舍会勘，古客乡公所表示，初步判断建物现况甲原本的设计图有争差。
有所差异啊。甲咱这种实照的迄种准刚度，甲咱的北面，咱的一定有现况那个建物的现况是有所差异啊。但是我针对那个部分，我们就是依相关规定，还用给县府去查办。国旗乡公所主任秘书林娇贤表示，农社处主李家芬委托建筑师代表会勘，初步勘验的结果，原本农社完工度甲建物现况有差，啊，毋过实际量出来结果上近20就会当报互婚姻管政府。问讲是安怎会提早会勘？国旗乡公所强调讲，是因为早起有会议才临时改时间。咱乡长我一定爱带队去，我现场去看，我有我的责任，所以引起有当时种我会较唔知啊嘛，所以我去现场去看卖，所以提早我还要赶紧开会。咱去测量以后如果有增建的部分呢跟使用执照有不一致的地方，增建的部分我们要求一律合法一定在增建的部分要完全拆除。婚姻馆长刘立成表示，县政府建设处早起嘛有派人甲国旗乡公所的人亲身进入农舍来测量，等待公所甲会勘了后，相关资料整理好送去婚姻馆政府。若是证件违反使用执照，会要求应该撤掉。记者综合报道。大学指考成绩昨已经出来啊，不过也有考生虽决定要来重考，其实这几年重考的学生，逐年拢有小可增加。不过今年重考的数有要到1万人，是7年来上界悬的。2月学测也有1成的人来重考，是12年来上界悬的。7月初指考考刷到10倍成绩出来，台北市这间补习班一直有学生来报名重考班，8月中的班已经满，而且除了应届考生，为大学毕业拄做兵了的人嘛来报名。像医学系好了，其实对一个高中升大学，除非你是从小成绩都很好的人，你才会想到这件事情。或者是刚好你分数考到医学系，所以我觉得我这么大一圈回来，我是真的体会到我想做这件事情。大学读4年才发现无兴趣，连同我讲想要做医生甲老师，决定用1年的时间拼看卖。台北市补教协会指出，这几年重考学生有增加，尤其今年指考重考学生要挖1万人，是这7年的上悬。2月学测嘛有1成的重考学生，是12年来新的纪录。为什么搁爱拼？真侪人是希望对未来找头路有帮助。我不是读一个好的学校，台大、台清交，那你叫我去台积电，什么这些科技公司，人家根本就不可能用你啊。所以基本来讲的话，很多同学念完大一，甚至念到大2，发现到自己的前途茫茫，回过头来到补习班来重考。台北市补教协会指出，学测今年头一届5选4，有人高分无考调，加上考试分发名额又阁是历史上少，重考学生未亲像今年同款，但是嘛未减伤济。教育部表示，会伫咧所有招生结束了后，分析重考学生增加原因。记者林小伟、新志明台北报道。接下来关心身体健康情形。更年期唔是女性的专利，查甫人也爱注意。医生来表示，男性的荷尔蒙伫40岁了后就会开始不足，有可能会失眠、搞面盲、头啊兴兴、尾啊冷冷、情绪无稳定，对恁太太又个冷冰冰。如果这款的情形，你就要赶紧去看医生，唔通总用的药啊乱食，才袂伤身。55岁林先生是上班族，平常时有去走标健身的惯势，毋过前一阵开始，伊对任何代志拢神叨叨，佮常常因为小可代志就生气。原本就是讲是工作压力，毋过休一阵仔了后，状况嘛是无改善。看真侪医生了后，嘛是找无原因，落尾抽血检查才发现，原来是男性荷尔蒙内底睾固酮伤少，才会出现更年期的病症。内分泌的确出现失调。这可以很准确的应用抽血来做一个确认诊断，然后并去给予适当的治疗，可以有一个还不错的恢复的一个效果。医师表示，男性荷尔蒙伫40岁了后会开始出现无够的状况，生理上的表现包括对代志无兴趣、搞失眠、情绪无稳定、常常受气等等。生理上有可能出现关节或者是筋肉酸痛、咬饼干、感觉热、神叨叨、变大块，也是对牵手无兴趣。若是长期睾固酮伤少，更有可能去影响新陈代谢，而且增加三高等等慢性病的风险。他的肌肉会流失，然后身体容易肥胖，然后就可能会产生一些代谢症候群等等的，比如，然后接着就会出现所谓的三高。
医师提醒，有一寡查甫人对牵手无兴趣的时阵，会叫是讲是成功能力出问题，甚至是家己去买，唔知倒位来补药，若效果是真有限，嘛有可能变甲较无自信。所以建议民众嘛是爱先经过医生详细检查了，才会当对症下药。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看到家己铁道艺术村原地因这铁路要来做估计爱拆掉，不过在地艺术家做伙来争取之下，可能有变化。今日透早文化局也召开第2摆的文资审议会议，也到现场来看，确认这个艺术村的艺术价值。文资审议委员一间一间行入去仓库内面，调查建筑内部的相关资讯。这资本伫咧第1届文资审议当中决定要拆除，按算要起另外道路和商业转运站的1号到4号仓库。透过在地艺术家的争取之下，召开第2届的文资审查会议。文化局在接到文资后的1个礼拜内，也就是今天，我们就开始邀请文资委员来给我们做一个重新把这个实际审议的这样的一个工作。文资，我想除了建筑物之外，有一些属于文化精神方面也应该重视。审查会议当中，双方针对仓库历史价值和城市交通规划进行讨论。铁路局代表以家己车头现主时的状况，提出转运站对车头交通疏解和商业发展的可能性。不过，自创艺术家是认为，商业的发展应该结合在地文化，才会当互家己的门户更加有特色。那包含后裔地区的一个发展，都有非常大的帮助。但是如果这个仓库群全部保留下来的话，这条道路就没有开辟的可能性。嘉义都没有重大建设的话，你就算这边打通，也效果不大。嘉义市交通处表示，火车头四周边和私人的土地包掉咧，为着日后交通的发展，才会选择咧铁路局的土地来建设。若是最后决定要保留所有仓库，卖对相关的建设定评估。文资审议委员表示，会勘的过程当中，确实是有看到有历史价值的建筑和工法，会针对市情的发展和文化价值定进评估。记者综合报道。人讲宝贝藏伫地下层，各种年代拢真完全。在花莲花岗山的地层下面，藏着每一个年代的位置。这几年是因为地下道的工程也是起做时阵，才互人来发现。为着要保存这个珍贵古物，文化局也请这个地主来暂停施工。这是花莲市花岗山顶的某一个工地，因向起厝拍地基时发现地层下骹藏着未少的灰亚玉器，报请文化局勘查发现，地下藏着丰富史前文化残，包括灰亚玉器拢是史前文物。这次的面积呢，大概有24平方公尺。那里面发掘史前文化，包含到我们神文红陶文化，大概是3000年到4000年前。还有花岗山文化，大概是3000年到2200年前，还有这个金属文化。为了保存这珍贵文化资产，文化局请地主暂时停止施工，并委托台大考古团队抢救乌骨，要将古物乌清去。不过乌骨的费用却要地主负担，引起不满。对我们来说比较不公平的地方，就是当初我们要盖，然后你要来挖也 OK， 可是你要我花一笔钱。请你来挖，对我来说，那是我不知道我为什么要花那笔钱的地方。文化局表示，市乌骨补助伫2018年进前，确实需要地主分担，不过后来已经修订，完全由政府负责，来提高民众的配合度。刚开始定的时候是7成由文化局，3成由业主这样。那后来在去年，我们有修订经费的分担办法，从去年开始，所有的钱都花莲县文化局付了。这个案设计超出3楼元，地基乌卡深，恐惊对位置有伤害。文化局目前也咧甲地主协商，希望达到文化资产保存甲工程开发双赢目的。记者综合报道。人讲食果子拜树头，啉泉水漱源头。伫咧南投一直有一丛800年的种啊树王公，已经连续吊病3年啊。为着要让这个树王公更较健康，爱做4颗链等的环境改善，这个树医生也特别跋杯来甲请示。树医生刘丹克教授来到庙里，虔诚的向树林公跋杯请示，敢会使经受这4颗链的环境来改善伊的生长状况。这丛大种仔树已经800多岁，树医生这3冬来，常常到南投一级的大众爷庙来甲关心。它的浓绿的这个老叶比较少，
所以就是说，它现在虽然长很多，是因为雨季的关系。我们希望维持它的根系呢，能够长期的健康的话，可能还要多加强。以外，其实这树工身上有很多的那个腐朽的洞，我们现在对它结构的安全，其实也会担心。若是要进一步改善大樟仔树的健康，都有需要动工来改善环境，让涂骹较会过水。也毋过，这有可能会造成游客也是庙方的困扰。现在为了要让大樟树长得更茂密，恢复到原先的一个状态，所以特别今天来跟主委跟树林宫这边来请示说，后续的一个维护跟治疗要怎么进行。那我们现在跟树工禀报嘛，哈，我们要跟人跟沟通以外，也要跟树工沟通嘛。树林宫的回答是啥物咧？跋杯的结果大部分拢是笑杯。树医生讲，可能树林宫希望伊想出一个更较好的做法，伊会继续研究，再过来清晰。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来看气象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为28度到36度，中部地区为26度到33度，南部地区为25度到31度，东部地区为27度到34度。来看外岛地区，为27度到32度。未来3天的气象。今日最后也带恁来到泰国看较早的武术，也感谢今仔日恁的收看，我是嘉豪，马上同一时间咱再会。狗，忠心、可爱、亲情，无怪狗是人类上好的朋友。人见人惊的野狼，是安怎变成人见人爱的狗？收集上界精彩的故事，甲上新的科学发现，看狗是安怎变成咱上界亲密的朋友。这是一个小所在发生的代志，两间徛对头的医生馆大批评。春美歌剧团用医疗来讲爱情，水去的脚步手路有新的戏码，变查甫变查某，伫理性和感情内底变来变去，来看变心，人就会开心咯。7月2日礼拜暗时10点，春美歌剧团。